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2026年1月7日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29篇，撒母耳记上卷第3章第1节到第9节，使徒行传第9章第1节到第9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受呼召。亚伯拉罕服上帝要求，将伊安尼留才生的囝，这个孤囝以撒来献祭。亚伯拉罕伊无有怀疑，嘛无有拒绝。以色列人伫出埃及的中间拄着第10个灾难，咱讲胎大囝的灾难了后，上帝赏赐保守，也互因会当得到头上生仔的性命的保全。所以上帝就要求以色列人爱将大囝来献予上帝，因为因的性命是上帝所赏赐的。撒母耳的老母汉娜，嘛是因为无法度生育，来向上帝来求讨。来当伊在求讨的时阵，家己来誓愿，要将所生的囝来献予上帝。当撒母耳当灵了后，汉娜就将伊带到伫圣殿去学习敬拜上帝，来服侍上帝。其实更较重要的是，伫迄个学习敬拜上帝这个过程的中间，撒母耳家己认真学习，也学习听上帝的声音。因此，伫迄段真少有上帝启示的期间，上帝就亲自对撒母耳来讲话，来呼召伊。伫撒母耳记上卷第3章第1节到第9节，安尼记载。撒母耳囡仔撒母耳受到以利的教导，服侍上帝。当时真罕得有对上主来的信息，无常常有启示。有一暝，以利伫家己的房间伫困，伊的目睭已经雾，看袂明。撒母耳伫藏上帝的柜仔的殿内嘛伫困。天还袂光，上帝的灯还伫倒。上主叫撒母耳，撒母耳就应讲：我伫遮。伊就走去以利遐讲：我伫遮，你叫我吼。伊利讲：我无叫你啊，转去困。伊就去困，上帝佫叫撒母耳，撒母耳起来，佫去以利遐讲：我伫遮，你叫我吼。伊应讲：我的囝，我无叫你转去困。迄阵撒母耳毋捌上主，上主的话还未对伊来启示。上主第3遍叫撒母耳，撒母耳起来，佫去以利遐讲：我伫遮，你叫我吼。以利才知是上主在叫囡仔，以利就甲撒母耳讲：你佫去困。伊若佫叫你，你就讲：上主啊，请你讲，你的奴仆在听。撒母耳就佫转去困。上帝的呼召，人的回应，就成就着福音的广传。上帝的呼召通常是足奇妙的啦吼。上帝常常竞选人认为能力无好的啦，甚至认为无可能的啦吼。撒母耳就是一个例嘛，因为当这时以利已经开始咧软弱，伊2个囝嘛得罪上帝，伫圣殿内为非作歹，所以当这时已经无有上帝的启示。也就是讲，以利因根本就听袂到上帝的启示。撒母耳是一个囡仔，却会当听见上帝的呼召。使徒行传嘛记载一个专门负责压迫教会、四界掠基督徒的法利赛人扫罗，就伫伊咧准备要去对敌上帝的时阵，上帝却光照伊，阻止伊，废掉伊，佮拯救伊，并且呼召伊。伊竟然嘛成做
初代教会上重要的福音使徒之一，并且是一位强搁有力的外邦使徒。使徒行传第9章第1节到第9节，扫罗继续恐吓要杀害主的门徒。伊去见大祭司，要求大祭司写公函予大马士革逐个会堂，准伊去搜查，若有找到信奉即个道路的人，无论男女，通甲伊绑起来，押去即个耶路撒冷。伊就去，特别到大马士革的时阵，忽然间有光对天来四面甲伊照，伊就跋落涂骹。听见有声音对伊讲：“扫罗，扫罗，你是安怎迫害我？”伊问讲：“主啊，你是甚物人？”迄个声音讲：“我就是你在迫害的耶稣。起来，入城去，你着做的事，有人会甲你讲。”同行的人就徛底，戆戆袂讲话，因有听到声，毋过无看到人。扫罗对涂骹爬起来，目睭天开，煞啥物拢看袂到。伊就牵伊的手，带伊入去大马士革。伊3日久无看见，嘛无食无啉，受好调的能力、年龄、职业，其实拢毋是重点。重要是毋是愿意听上帝的声音，回应上帝，成做一个实践者。诗篇29篇，天界大能者的正经字啊，着将上主应该有的荣光、权能归乎伊，着归乎伊；着将上主的名应该有的荣光归乎伊，存圣洁的心敬拜上主。上主的声伫水面底响，阳光的上帝起雷大弹。上主临在伫海洋顶面，上主的声有大气力，上主的声威严满满，上主的声拍击北洋洲，上主拍碎黎巴嫩的北洋洲，伊互黎巴嫩着跳，亲像牛仔囝；互黑名山着跳，亲像野牛仔囝。上主的声，互死那闪失；上主的声，互旷野摇动；上主互底加斯的旷野大震动；上主的声，互鹿母着惊生产；互树林的树叶落甲光光光。所有伫伊殿内的人，拢喊讲：荣光归上主。上主设宝座伫大水顶面，上主做王到永远。上主赐气力，互伊的子民；上主赐平安，互伊的子民。特别上帝，阮恳求你护着阮，训练阮，互阮有机会成做福音的仆人，带人归主，互人得到利益，荣耀主的名。基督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